要朝向先来看，即国内第一张即立体的即邮票，今仔开始发行。啊，即邮票内容都是即有名的雕塑家黄土水所做的即水牛的作品。站在水牛身躯顶，一个放月囡仔，手举一支竹篙，搁挂一顶草帽啊！啊，头前这个是双手在捧一只牛仔，一把水牛群像雕塑，是台湾前辈艺术家黄土水作品，记录着台湾早期朴实农村的画面。在去年，予文建会公告做国宝文物，今年又搁予中华邮政上着，身为头一张的立体邮票，好家消息真欢喜。讲好安尼，托咱国内的人拢知影讲有这个作品啊。1895年出世的黄土水是台湾近代头一个雕塑家，也是融合西洋甲传统雕塑的先驱创作者。但是伫35岁时阵，却因为腹膜炎不幸来过身。啊，一把以水牛甲金钟鱼做背景的水牛群像，是黄土水最爱作品，充分展现台湾农村风情。啊，中华邮政嘛是改变过去以平面印刷、以拍桶的技术来印制邮票，来表现出浮雕作品的特色。这一套的题材非常适合，把它打出来做效果，所以我们就采用了这一套的，来做我们的第一套的，这个雕塑邮票。这张立体邮票是一般邮票2倍大，票价是25元。啊，除了邮票以外，啊，还以水牛群像做主题，这收集邮票的簿啊，嘛是同时来发行。文建会希望讲，透过邮票流通，能更加多人来熟悉一包有台湾南国风情的雕塑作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